吊臂压轻铁，女仔三包纸巾止血。被车门顶铁片打穿头的女乘客，啲血系咁流。即有人嗌话，哎呀，扭到又扭到咁啊！咁我就俾纸巾佢，俾咗两三包咯。嘭一声，跟住就我哋侧边嘅大玻璃窗就碎裂，跟住就跟住到有人穿头流血咁。轻铁通车22年嚟，第一次俾吊臂击中。昨日晏昼2点几，这个距离田径站大约100米嘅地盘。好彩地盘有一列工字铁桩顶住条吊臂，先至冇直接打中列车。车上面近50个乘客，一共4男14女受伤，大部分都系跌亲。严重伤，你俾咩打中啊？俾个司令打中。佢之前系咪成个跌出去噶？系啊。而俾铁片打穿个头。同被铁钩击中的女乘客伤势最重。专家说现场有个10几尺阔的大水凼，他说可能是前晚的大雨令到地盘土质松软出事的。没马实的，这样挤出来不是上死了地下，应该是上实了地下才伸出那些吊臂的嘛。上下行各有400米电缆损毁，工人要先剪断缠住吊臂的电缆，再用起重车吊起吊臂通宵接驳。包括出事的505号线在内，轻铁有4条线服务暂停，乘客要改搭接驳巴。当局现在由3方面调查，包括操作吊臂的阵是否有超重。